我们今天在怀来这个地方水库边上看到了一条白条锦蛇，现在是傍晚，它正趴在这儿享受着最后的温暖一天当中。我现在离它非常近，但是它若无其事地趴在那里，似乎并不在意的样子。这种感觉真是好极了。它的边上就有一个洞，如果我再惊扰到它，它可能很快就会钻到洞里面去。这条蛇现在跟枯草的颜色完全一样，所以它趴在这儿非常的安全，鸟也很难看见它。长这么大，长这么挺不容易的，挺大的了。对。进洞了。